南给爱所有各位观众晚安，欢迎来到山海气象时间，我是阿巴斯。今天全台各地天气状况都比昨天来的稳定一些，都是晴朗的天气，不止阳光露脸，温度感受上也相当的舒服，让人心情都跟着好了起来。这样的好天气会持续下去吗？我们先带你从卫星云图来看，今天东半部地区有一些零星的降雨，不过雨量不多，大致上来说都是好天气。从卫星云图上我们可以看到呢，其实在台湾上空的云量并不多，在北方有一道封面云带，虽然说这个封面云带并不会影响我们，但是到了明天中午又会有一道新的封面形成，迎风面的北部以及东半部地区呢会出现短暂的阵雨，而中南部地区呢则是依然会维持好天气。而温度上的变化我们再带你从地面天气图来看，春天到了，有句话说春无三日晴，也就是说春天的天气晴雨冷热交替，变化多端。从地面天气图上我们可以看到呢，这一道长长一直延伸到日本的封面呢，就是明天会通过台湾上空的封面会带来降雨之外呢，因为受到这个冷高压的影响，明天东北风会增强，迎风面的北部以及东北部地区呢气温会比今天再稍微下降一些，不过幅度并不会太大，白天的高温还是会有25到26度左右，而中南部地区呢则是不受影响，明天白天的高温会来到28到30度，感觉上有点热，不过早晚日夜的温差呢会有将近10度左右，所以观众朋友出门还是要记得带件薄外套保暖。接着带您来看为您整理的山海气象。礼拜六东北季风就会减弱，温度会有明显的回升，春天冷空气来得快去得也快，不过空气品质会比较差一些，过敏族群以及家里有婴幼儿的观众朋友要多加留意了。以上是今晚到明天的天气预报。